如果你的车子呢有一定的年限，开到了一定的年头，你打开机舱发现，你的机器特别的响，特别是我们这些喜欢玩老车的车友，引擎一旦工作到可能也就是8、9万公里以后呢，他会发现呢，噪音会比新买的时候大很多。它的噪音呢，就是那种类似哒哒哒哒哒哒哒的声音，这种呢就是这种气门异响。气门异响有可能就是咱们的这个气门间隙不对。还有的一种情况呢，就是车子突然变得加速没有力气，然后还有早上冷启动啊，或者启动非常困难，有时候要打2、3次才能打着，但又不是电池的问题，那也有可能是气门间隙出了问题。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进行一个气门间隙的一个测量工作。好，今天呢，青哥就跟大家一起学习这一个气门间隙的一个测量。首先我们要先把这个气门4罩盖呢，把它打开。好，我们打开以后把它放到一边去。打开气门4罩盖呢，我们看到这2条呢是凸轮轴，凸轮轴的底下呢会顶着气门。凸轮轴有什么作用？它主要起到的就是一个给这个缸头，也就是给整具引擎配气的作用。什么时候该打开气门排气，什么时候该打开气门进气，靠的就是这2条凸轮轴。这2条凸轮轴呢，有一条呢是负责进气的，一条呢是负责排气的。但是也有部分引擎呢，它使用的是单凸轮轴，一条凸轮轴它既管进气又管排气。青哥现在示范的这一台引擎呢是双顶置凸轮轴，所以说它有2根凸轮，一根负责排气，一根负责进气。好，具体怎么去测量，我们可以去看一下，找一下去自己车辆的维修手册，其实在百度上可以找到。维修手册上呢会有详细的指引说明。现在青哥这一台呢是把缸头拆出来做这个气门测量的，所以说跟整具缸头呢在车上测量有所不同，但总的操作呢其实差异不大。如果你的这个缸头没有拆卸出来在车上的话呢，你的维修手册上会指引你，通常会让你旋转曲轴，让你的第一缸呢，就是气缸上第一缸的活塞处于一个上止点。基本上上止点，第一缸上止点呢，凸轮轴会是什么样的排序呢？我给大家排排看。好，正常情况下，如果我们这边是第一缸有这个凸轮的地方，就是有这个皮带轮的地方，正常是第一缸。好，我们先把这一个凸轮轴，我们把它调到一缸上止点的时候，它大概是取在什么样的位置？先把它转一下。好，如果处于一缸处于上止点的话呢，这一个凸轮基本上它会齐平，就是说这一条呢尖的部位朝外，这边尖的部位呢也会朝外。我把这一个排气的凸轮呢也调一下位置，因为气门停杆下面呢是有弹簧的，所以调起来是相对比较费劲的好，可以了。现在呢，凸轮轴的这一个排列的顺序呢，基本上就是第一气缸处于上止点的情况下的一个排布。可以看到吗？这条凸轮轴顶端尖尖的这个部位，进排气呢都是各自指着向外的方向，基本上可以判断第一缸已经处于了上止点。好，现在呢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测量。怎么测量？这时候我们要用到一个工具，就是这个工具呢会用到一个工具，这个工具呢叫做筛尺。筛尺是什么样的呢？我们把它打开看一下。好，这个筛尺我们打开看到以后呢，有一点像是瑞士军刀的感觉把它打开后，它有很多很多薄薄的这一种薄片。这个薄片呢，分别代表不同的厚度，然后在上面呢都会有不同的刻度在上面。我们可以把它打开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筛尺。好，看到了吗？这个筛尺它上面会有不同的刻度的数据。好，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去查一下维修手册，我们这一台引擎
正常情况下它的进排气门，它的间隙在冷车，就是说完全冷却的情况下，因为金属它有热胀冷缩，它在完全冷却的状态下呢，它的进排气间隙最大值跟最小值分别是多少？记好这个数据。好像青哥现在呢有一个写字板，这个写字板上面呢已经记录了青哥这台引擎的进排气门最大的间隙数据跟最小的间隙数据。我这台引擎呢，它的进气跟排气的最大间隙数据跟最小间隙数据呢是一样的。它的最小间隙数据呢是 0.25 mm， 最大的间隙数据呢是 0.3 mm。这边青哥在做这个表格的时候，电脑上打错了哈，我现在用笔把它改一下 0.3 mm。好，有了这个基本数据后呢，我们就可以测量这台引擎它的气门间隙呢是不是处在一个正常值。好，我们先从最小的这一个值开始测量。好，我们这一具引擎呢，它最小的值是 0.25 mm。0.25 mm， 那我们就在这个筛尺上呢，我们在筛尺找到一个接近 0.25 数据的这一个卡片。好，现在青哥找到这一个，注意看，我不知道在视频上有没有看得清楚，这一把筛尺的这一根，它的薄厚呢就是 0.25。好，我们现在用这个 0.25 的这一支筛尺来开始测量这个气门间隙。这个怎么测量呢？基本上呢，我们需要分2次，也就是说改变2次这个凸轮轴的这个位置来测量，可以称之为 A 区跟 B 区。现在我们这个一缸处于上止点以后，就是这个尖的位置朝外，尖的位置朝外，也就是一缸这个凸轮轴同样尖的这个位置朝外以后呢，我们可以去测量这一组，我们可以把这一组简单的称之为 A 区，这一块是 A 区。还有我们还可以测量哪一个部分呢？就是说只要是这个凸轮轴尖的位置，你从上往下看，就是说你俯视的过程中，你能看到这个尖的凸起的地方呢，我们都可以现在称之为测量的 A 区。这一部分呢，就是我们要测量的数据。好，现在呢，我们就先用这一个 0.25 最小，我们从最小的开始测 0.25， 如果能穿得过去的话呢，就证明 A 区的这一部分最小间隙是正确的。好，我们先测一下，怎么测？我们用这把筛尺，然后呢，沿着就是从内到外穿过这个凸轮轴跟底下的这一个气门挺筒之间的间隙，如果它能顺利的过去的话，就证明这个气门间隙是 OK 的，没有问题的。好，现在我们先试一下啊。好，这个是一缸，我们先把它穿，可以正常的穿过去哦。好，可以正常的穿过去，证明这一缸的最小间隙数据 0.25 没问题。好，我们再继续测第2缸，第2缸也能正常过。好，不用管。我们再测一下这一边排气的，也是能正常的穿过去，那都没问题，我们就忽略而过。好，这一个好也是能正常的穿过去，虽然说有一点点阻力，但是能穿得过去，那证明这2缸呢是正确的。紧接着我们再看一下，这2个凸轮轴我们能看得到，它也在面上指上天上去的，还有这2个凸轮它也是指上面上去的，这边我们也可以测它的间距，我们再测一下 0.25， 这个正常间距能不能过？也是能过的。好，再测一下，这也是能正常过的 ，OK。还有这一组看到吗？这一组它也是朝天上的，我们从俯视的过程中也能看到，那么这一组我们也能进行正常的测量。好，我们把尺塞进去，好 0.25 能穿得过去，再试一下。好，这一缸呢也能穿得过去。好，现在呢我们 A 区的这1组、2组、3组、4组，这4组呢，我们用这个 0.25 的去测的时候呢，证明它已经满足了气门间隙最小数据值。好，
这个最小数据测完以后呢，我们就开始测它的最大数据值。为什么要测最大数据值？因为最小的能过，但是不代表它气门间隙会过大。气门间隙过大的话呢，就会有异响；气门过小的话呢，它可能就是说导致这个气门它不能够正常的闭合，导致整个气门可能会漏气，造成加速不良。所以说，最小数据能过，并不代表这一组气门间隙就合格了。所以我们还得再测它的最大间隙有没有超标。好，最大间隙是多少？我们可以看一下看板。好，这台引擎它的最大间隙呢是 0.3。好，这时候我们再找一下 0.3 的这个塞齿。好，这一支呢是 0.3， 但是我们并不用 0.3 的这一支，我们找比 0.3 稍微再大一组数据的塞齿。好， 0.33。可以看到啊，给大家看一下，现在我选的这一支呢是 0.33， 它的最大值是 0.3。我为什么要选 0.33？ 如果我选 0.33 也能通过测试的话，就证明这一组它的这个气门间隙超标了。如果是检测到超标呢，我们就要在这个小本子上，小的这个写字板上、记事本上登记上它这个异常数据。这个过后呢，我们会拿这个数据来进行一个重新调整，我们进行一个调整到它符合正常值的这一个气门间隙为止。好，现在我们先用 0.33 的这个来再测一下。我们测第一个，显然这一个过不去，证明它的气门间隙怎么样？是对的，因为它的最大范围不能超过 0.3， 那么我用 0.33 去穿的时候，这个间隙我穿不过去，证明它气门间隙是在正常值以内。好，我们再测下一组。这一组 0.33 我能穿得过去，证明什么？证明这一支气门顶杆的气门间隙呢存在过大的情况。过大的话就会造成什么？之前听哥说过，气门异响，哒哒哒哒哒，对不对？好，既然是 0.33 有异常，我们在这一个写字板上，之前听哥就用电脑打了个表格，然后这个表格呢是对应着每一缸都有一个格子，我们在这边写一下。好，这个是 0.1 缸的这一个气门是 0.33。好，我们测出的数据是 0.33。好， 0.33。我们再继续测后面这两个，穿不过去 OK 过。我们再试一下，这个也是正常值，穿不过去。好，我们再测下这一组，这一组也能正常的穿过去了，穿过去证明这一支气门呢也是 0.33， 也是有问题的，也是异常数据，我们要把它登记起来。好， 0.33。 OK， 我们继续测下一组。很不幸，下一组呢也能穿得过去，而且这一组穿过去呢很轻松，穿过去的话意味着什么？意味着这一组它的间隙肯定不止 0.33， 它可能会 0.34 或 0.35， 所以说这个时候呢，我们要换一支塞齿，换一支更大一点的塞齿。我们可以找一个它的下一组呢是 0.35， 我们就用这一支 0.35 来穿看。好 ，OK。0.35 它依然能穿得过去，证明它气门间隙非常的大。我们可以再增加一组，因为刚才这 0.35 再穿过去也感觉到很轻松，所以说它这个气门间隙应该是相对超标的比较严重。好，现在我们再用这一支 0.4 的，这一支 0.4 的，我们再试试看能不能很轻松的过去。好，0.4 过不去，0.4 过不去，然后0.35 能过得去。那么我们取一个中间值来算的话，那么它的间隙有可能是在 0.37 之间。那好，我们就登记 0.37。好，紧接着我们再继续回到
0.33这一支，我们继续测下一组数据。好，不管怎么穿，0.33这个穿不过去，证明这一组呢也是在正常值。好，我们再试一下这一支气门能过得去吗？好，这一组呢也过不去，证明这一组也在处于正常值的范围。好，这样子呢 ，A 区这一组的气门间隙呢，我们已经找出有异常的几个数据了。这3支气门呢，它是有数据异常的。这3支气门呢，分别这一支是0.33，这一支是0.33，这一支是0.37。这个我们不用管，我们先把数据记录好。我们先把数据记录好。数据记录好以后呢，我们全部测量完以后，再对这些气门间隙垫片呢进行一个相应的调整。好，现在呢，我们要将它调整到 B 区进行数据的一个测量。好，我们继续把它旋转凸轮轴。好，可以看到，这个尖尖的这一块呢已经朝外了。好，我们再转动这一支凸轮轴。现在凸轮轴呢，可以看到这一端2个尖的地方朝外，这边2个尖的地方呢也朝外。这2个凸轮轴的顶端朝外以后呢，处于的就是一个 B 区的测量区间。好，我们就照刚才的方法继续去测量，先从最小的开始。这个最小，我们正常的最小间距值是多少？是0.25。我们去找0.25的那一支筛齿。0.25，0.25，好，现在我们找到这支0.25的筛齿，我们继续进行一个 B 区的一个测量。怎么测量 B 区是哪一组？记住刚才青哥跟你分享的，只要你俯视的过程中能看到凸轮轴顶端的，就是可以进行正常测量的区域。好，显然现在呢，这一组、这一组，还有这一组，还有这一组。可以进行正常的测量。好，我们先用这一个0.25的筛齿，我们来试一下。好，先从这一边开始，0.25，好，可以正常过。这一个好像过不去了。好，现在我们找到一个气门间隙过小的一组数据。好。这一支气门呢，它间隙过小，我们先不管它，继续测量其他的。待会我们再单独去对它进行一个测量。好，但是我们要记住，我们可以用手摁住这一支，证明刚才我们测量过这一支有问题。好，再测一下其他的气门间隙有没有问题。好，这一支也没问题，也能正常过。这一支也可以正常过，都没问题。好，这一支呢也能正常过。这一支也 OK， 好，从现在看呢，就只有这一支0.25过不去，意味着什么？因为这一支气门呢，它存在了气门间隙过小的问题。现在我们要测量出它现在的气门间隙是多少。我用0.25过不去的话，我们可以找一支稍微小一点的0.18的筛齿。好，0.18。好，不行，0.18也过不去，我们继续缩小筛齿。好，我们找一支0.15的试试看。好，这一支0.15的，我们再筛看。好，0.15可以顺利的穿过去。那么它的间隙值保守估计应该是0.18过不去，0.15呢又很轻松的可以过去，但是带有一点点阻力，所以估算它可能是在0.16，大概是0.16或到0.17之间，我们取中间值，就写0.16吧。然后这一支是1、2、3、4，第4号，好，第4号它的间隙过小是0.16。
0.16。好，登记好以后，登记好异常数据以后，我们继续刚才的工作。紧接着我们要什么？要用最大的那一个，是不是？最大那个是多少？0.33，我们就0.33过一遍。如果0.33能过得去的话，就证明这些气门存在什么？气门间隙过大。刚才这一支呢是气门间隙过小，气门间隙过小呢，什么问题？就会导致气门可能会闭得不严，或者是提前开启，这些对引擎的配气呢都是百害无一利的。好，我们现在找0.33的继续测一遍。好，我们找到这一支0.33。好，记得为什么我们要用0.33吗？在测量 H 的时候，青哥已经说过了，因为这台引擎它最大的气门间隙是0.3，如果0.33能过得去的话，就证明它数据是存在异常的，气门间隙过大。好，我们用0.33来试试看。好，先从这一组开始。好，过不去。我们再测一下这边。这个不用测，这个本来就是气门间隙过小。那个它是多少？它是0.16的间隙，所以这个0.33根本就不可能过得去的，因为它本来就气门间隙过小了，你给忽略过。好，我们再测一下这一组，可以过去，气门间隙过大。好，再试下这一个，还是很轻松可以过去。这一组气门呢都存在间隙过大的问题，我们再测一下这一组。这组过不去，间隙应该是正常的。再试一下这个，这个更轻松，这个呢更轻松可以穿过去。所以说这3支气门都存在气门间隙过大。好，我们现在找出它的气门间隙的正确值，我们就继续加大塞齿的数值。好，现在呢，我们就把所有的异常数据呢都测量出来了。好，测量出来以后呢，可以看到我这个写字板上登记的呢就是测量出来的异常数据。好，现在我们已经算出所有的修正数据了。我们怎么修正？像这一组呢，我们气门间隙过大的怎么办？气门间隙过大，我们就需要加厚里面的一块垫片的厚度来实现修正。气门间隙过小呢，我们就要削减气门修正垫片的厚度。简单的说，如果气门间隙过大，我们就加厚垫片；气门间隙过小，我们就削减气门垫片的厚度来实现修正。好，这个气门间隙的测量呢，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下一集呢，我们将会分享如何去修正这些气门垫片的数据。